I'm sorry, but don't wanna talk. I need a moment before I go. It's nothing personal. I draw the blinds. They don't need to see me cry. Cause even if they understand, they don't understand. 现在是早上的7点36分。现在室内温度来到了23度，23.2度。我们的空调的已经把它设成了25度，差不多充完电之后运行了4个小时。再看看耗电的情况，现在电量是48%，刚刚充好的时候是69%，就差不多耗了20%的电。运行了4个小时，所以说其实它这个空调在晚上的时候并不是就是满功率运行的，它一般的话运行一段时间，然后它就停机，然后过一段时间等室内的温度稍微有回升的时候，它再重新启动。所以4个小时20%的电，这样的话我看一个晚上的话可能只耗40%吧。现在室内温度23.8度，我们要看看室外温度有多少。哎呀，室外还是蛮热的。昨天我们充完电就把车停到这个比较空的这个停车场来了。所以我们前车也没有卸，就停在这边，等一下直接就从这边出发。我们准备今天去安吉。户外的温度其实也到了30度左右啊。现在是早上，太阳还没完全起来，所以实际上昨天晚上的温度啊和现在温度是差不多的，30度左右。我们现在到了这个安吉的小杭坑露营公园，我们就把车停在这个大棚下面，正好防止太阳晒。可以把桌子拿出来。对，可以把桌子还有躺椅啊都可以拿出来。然后这边可以接电，然后这个大棚外面就是卫生间。也可以接水，所以我们准备就在这儿多待2天。这个旁边就是一条溪水，然后这个溪水过去就是富石水库。等一下下午我们先把这个往车里面收拾一下，然后就出去逛逛。现在太热了，有电的话我们就可以空调一直开着了，先开个18度降降温。